位讲师，各位浅显大德晚安。今晚由后学来学习导读，恭诵般若波罗蜜多心经第一遍。观自在菩萨行深般若波罗蜜多时，照见五蕴皆空，度一切苦厄。色亦直，色不异空，空不异色，色即是空，空即是色，受想行识亦复如是。色亦直是诸法空相，不生不灭，不垢不净，不增不减。是故空中无色，无受想行识，无眼耳鼻舌身意，无色声香味触法，无眼界乃至无意识界，无无明亦无无明尽，乃至无老死亦无老死尽，无苦即灭道，无智亦无得，以无所得故。菩提萨埵依般若波罗蜜多故，心无挂碍，无挂碍故，无有恐怖，远离颠倒梦想，究竟涅槃。三世诸佛依般若波罗蜜多故，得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。故知般若波罗蜜多是大神咒，是大明咒，是无上咒，是无等等咒，能除一切苦，真实不虚。故说般若波罗蜜多咒，即说作曰：揭谛揭谛，波罗揭谛，波罗僧揭谛，菩提萨摩诃。恭诵般若波罗蜜多心经第二遍。观自在菩萨行深般若波罗蜜多时，照见五蕴皆空，度一切苦厄。色亦直，色不异空，空不异色，色即是空，空即是色，受想行识亦复如是。色亦直是诸法空相，不生不灭，不垢不净，不增不减。是故空中无色，无受想行识，无眼耳鼻舌身意，无色声香味触法，无眼界乃至无意识界，无无明亦无无明尽，乃至无老死亦无老死尽，无苦即灭道，无智亦无得，以无所得故。菩提萨埵依般若波罗蜜多故，心无挂碍，无挂碍故，无有恐怖，远离颠倒梦想，究竟涅槃。三世诸佛依般若波罗蜜多故，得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。故知般若波罗蜜多是大神咒，是大明咒，是无上咒，是无等等咒，能除一切苦，真实不虚。故说般若波罗蜜多咒，即说作曰：揭谛揭谛，波罗揭谛，波罗僧揭谛，菩提萨婆诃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第一遍。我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轻，灵宝齐如灵山地，拈花印证考三圣。落在中原三星地，大圣四川王桃心，天真说缘挂圣号，等待十字点神兵，云雷震开雾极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亲在人天中华母，九莲圣教归上圣，天花老母垂玉线，说缘显化在古东。南北两极连中续，滚圆古彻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垠山前对河童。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，用心持念佛来救，
朵朵金莲去超生，自得西来白杨子，香耳点铁化成金。每日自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勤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休听邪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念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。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童查得清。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朝救众生。救苦天尊来救世，钦点文部接地神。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。顶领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。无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华显神通。得起照旗遮日月，头顶灯罗七宝星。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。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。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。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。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山阳弥勒尊。吾皇赐令记下身，说服难言归正中。来往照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因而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。只念一遍神通大，只念2遍得超生，只念3遍神鬼怕。魍魉邪魔化为尘，修持劫孽寻路径。念起真言归佛令。南无天眼太保阿弥陀佛，10叩，1叩，再叩3叩，4叩5叩，6叩7叩，8叩9叩，10叩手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第2遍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轻。灵宝齐如灵山地，拈花印证考三圣。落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。天真说缘挂圣号，等待十字点神兵。云雷震开雾极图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今在人天中华母，九莲圣教归上圣。天花老母垂玉线，说缘显化在古东。南北两极连中续，混元古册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垠山前对河童。因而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。自得西来白杨子，香儿点铁化成金。每日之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勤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休听邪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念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都下世，方列仙下天宫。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童查得清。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朝救众生。救苦天尊来救世，钦点文部接地神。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。仅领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。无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华显神通。得起照旗遮日月，
头顶身罗七宝星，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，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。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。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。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山阳弥勒尊。吾皇赐令记下身，说服难言归正中。来往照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因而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。只念一遍神通大，只念2遍得超生，只念3遍神鬼怕，魍魉邪魔化为尘。修持劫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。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，10叩1叩再叩3叩4叩5叩6叩7叩8叩9叩10叩手。为相文，弟子姓氏姓女，请各报自己姓名。弟子杨凯翔，婢女洪诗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回向于弘毅为前贤，回向于弘毅为前贤，恳叩祈求，弥勒祖师，南海古佛，济公活佛，业会菩萨慈悲做主，愿弘毅为前贤，往生西方弥勒净土。愿弘毅为前贤，往生西方弥勒净土。回归老母怀抱，愿生弥勒净土中，莲开便见慈尊容，即得不退无上道，再随菩萨下言福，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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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或许今晚就学习到这里，感谢各位良师、各位前贤大德，晚安。感恩经理，感恩各位前贤，感恩忍任，各位前贤慈悲，对义为诵经回向，谢谢感恩，谢谢简经理曾经理各位前贤晚安，谢谢感恩。谢谢凯翔大哥导读，也谢谢各位前贤们诵经回向。那我们今天的诵经会是结束，晚安。晚安，你要睡了，前贤晚安哦，感恩哦，感恩父前人慈悲，感恩各典传师慈悲。简经理晚安，洪连任晚安，洪太太林讲师晚安，杨前贤晚安，感恩父前人慈悲，感恩各位典传师慈悲，各位典传师，各位领任，各位副领任，各位组长，各位坛主，
各位讲师、各位贤贤们，大家晚安，大家晚安。